台中较落去的啦。我知影啦，你安怎讲？云林。云林对。云林。云林，你名台湾话安怎讲？丁丽君。丁丽君，哦，赞，真好讲。我想你这个讲的，我们都听了。对，我据说你的这个闽南语歌曲唱得不错。哇，我这台湾歌哈够高，我唱歌比我讲话搁较高。你这个人拢无自卑感，你唔着爱较谦虚咧，谦虚你听有无？听无。谦虚一点啦、啊，对不？好，我想这样子，既然谈到这里的话，时间也不要浪费太多。我上台主要是让你能够休息一下，现在是不是安排我们的闽南语歌曲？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、啊。我唱的这首，这个台湾歌是真久真久的，嘛是二十几年前的歌。叫做什么名？叫做《难忘的爱人》。难忘的爱人，咱破个声，破个吹一下，来，谢谢。